没能进入重生之门，让伍百灵觉得错失了天大的机缘。可如今见到叶晨，他觉得这就是老天垂青，大机缘没了，就给了自己一个小机缘。因为吴飞燕早就说过，谁能抓住那个一直跟破青会作对的神秘人或者神秘势力，将给予破青会成立以来最大的奖赏。虽说自己不指望能当上一个五军都督府的都督，但丹药、法宝和功法这些，吴飞燕肯定会有所表示。一念至此，他看叶晨的眼神没有半点愤怒，反倒更像是一个发现了野外大熊猫的农民伯伯。叶晨此时已经严阵以待，做好了跟这老东西殊死搏斗的准备。他一向善于拿捏别人的心态，自知不是伍百灵的对手，但却故意讥讽他：老东西，你他妈跟丧家之犬一样，被美军在南极大陆撵了这么久，到小爷面前又开始装起逼来了。吴柏林的眼神顿时变得凌厉无比，咬牙骂道：混账东西，老夫还以为是那帮日本人不小心被他们国家发现了，现在看来是你坏了老夫的好事。叶晨哈哈笑道：那是自然，我怎么能让你这老狗如此惬意的把南极当成自家后花园？说到这儿，叶晨不由冷笑讥讽：不过你这个老东西也是够怂的，都跑出这么远了，还他妈挖了一个上千米深的洞藏在里面，你就这么怕被发现吗？吴柏林听到这话，忽然仰天长啸，中气十足的几声哈哈哈，在这空旷的南极冰盖上快速传播，与后方低矮的冰山丘陵形成回音。叶晨见他笑得瘆人，不由皱了皱眉，心想这老东西心理素质看来比自己预想中要好，自己这么骂他，他竟然一点也不生气。吴柏林笑了半天，才渐渐收起笑容，看着叶晨，饶有兴致地问他：你知道我刚才为何笑得如此开心吗？叶晨冷声道：因为你有病，混账！吴柏林收起笑容，怒喝一声，指着叶晨呵斥道：小子，你休要在这里坏老夫道心，老夫今日只想杀你，不想残杀你，所以你最好给自己积点口德，否则我定要将你碎尸万段。叶晨冷笑：老东西，老子打不过你不要紧，骂得过你就可以，对老子来说，死成1块和死成100块没有区别，好歹你就来杀了老子，不过也要看你这老混蛋有没有这个能耐。吴柏林咬着牙轻轻点头，强迫自己冷静下来之后，才淡淡说道：很好，你确实很有骨气，不过用你们现代人的话说，就是他妈的素质低了点。叶晨笑道：那又如何？好歹就来杀我，别站在那里嘴炮，嘴炮你也打不过我。吴柏林气得脸色发白，他也想痛骂叶晨一顿，但感觉自己应该不是他的对手，所以便换了个思路，打算杀人诛心。于是便看着叶晨冷笑道：小子，你肯定以为你从中作梗让老夫暴露，使得老夫被美军追逐这件事，你做得很漂亮，是不是？是。叶晨挑眉道：不光漂亮，而且还不是一般的漂亮，怎么你不爽吗？吴柏林笑道：一开始老夫是很不爽的，但后来老夫爽得不得了。不瞒你说，你把老夫逼到这里之后，老夫在这地底下偶然发现了末法时代之前那些修士们留下来的飞升之门，这是老夫此次来南极的终极目标，本以为已经不可能找得到了，没想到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不得不说，老夫这个命是真的好。说到这里，吴柏林又冷笑一声，继续道：当然了，这一切也要谢谢你，因为这正是拜你所赐。叶晨的表情一下子就变得十分难看，他虽然不知道什么叫飞升之门，但是看吴柏林激动成这个屌样，就知道肯定不简单。这么说来，自己反倒弄巧成拙，帮他找到了旷世奇宝。一想到这，叶晨的心情就变得非常郁闷。这他妈不是扯犊子吗？弄了半天没给人家制造什么麻烦，反而给人家送了一个天大的机缘。
关键是自己还误会了自己体内那个神秘事物。那狗东西让自己赶到这里来，应该也是发现了那个所谓的飞升之门，而不是刻意要把自己骗到这里来送死。怪不得他说富贵险中求，这他妈都不是一般的险了。眼看叶晨表情变得十分难看，吴柏林心里舒坦极了，他抚着胡须哈哈笑道：小子，现在是不是很痛苦，很懊恼，很沮丧？老夫很能体会这种感受。老夫自从上了这南极大陆以来，烦心事一件接着一件，一直到前些日子才否极泰来，而今日便是老夫踏足南极以来最开心的一天。说到这里，吴柏林眼神瞬间凌厉起来，怒喝道：小子，你现在知道了这一切都是你自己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那么就在悔恨与懊恼中上路吧。痛快完了嘴，吴柏林便立刻对叶晨起了杀心。他手持长剑，以极快的速度向着叶晨疾驰而来。叶晨心想，这段时间追着极光到处跑，从地球最北跑到最南，也没顾得上重新炼制什么法宝，穿魂刃还早就没了。之前虽然能以其他物品获取相似的效果，但对吴柏林肯定没什么用处。自己唯一能拿得出手的，可能就是惊雷令了。对，惊雷令。叶晨一下激动起来。虽说惊雷令他玩过好久，也玩过很多次，但现在的惊雷令可是用普查之母当年渡劫失败的雷击木做的，那玩意到底有多强的功效，自己还真不知道。唯一用过的一次，还是在滇池边为普查之母引雷，还从未真正实战过。如今就拿这破青会长老练练手吧。于是眼见吴柏林如离弦的箭一般，离自己越来越近，叶晨没有半分惊慌，反倒是手握惊雷令严阵以待。就在吴柏林距离自己仅有不足100丈的时候，叶晨忽然高举惊雷令，大喝一声：雷！来！吴柏林此刻已经将剑尖指向叶晨，但他并没有将太多灵气蓄入剑锋，这是因为他的灵气已经所剩不多，而他觉得自己单杀叶晨这种修为的小年轻，也根本不需要消耗太多灵气。可是他没想到，一直空着手的叶晨竟忽然拿出一件法宝。他还没来得及看清那法宝的样子，南极晴朗的夜空中忽然间乌云密布，这太诡异了。因为南极这种极端寒冷的地方几乎不会有乌云，就算极其偶尔会有乌云闪电，那也是在南极半岛边缘，而这里是南极腹地。吴柏林虽然不懂这些知识，但他在南极这么久，每天都是满天繁星，一点点云彩几乎都看不到，所以他特地问过日本科考队的人，得到的结论是，冬季的南极已经是最冷的时候，空气里的水分子都会被冻成冰晶，所以几乎不具备形成云的基础。可是这小子为何一伸手，天空中就瞬间乌云密布了呢？更让他感觉诡异的是，那乌云之中竟然隐隐泛起闪电在其内部透出的微弱光芒。他不由喃喃，这小子能召唤天雷。刚说完，天空中忽然劈出一道碗口粗细的闪电，轰的一声从乌云上方瞬间连到自己面前，然后就在自己眼前轰然炸开。